老头，你好调皮啊！谁是叫你老来塞的？老头，你安静点。口水怪，口水，发财有口水吧？发财最干净，没有口水。干净的狗可以多吃几口。没有口水，吃个炸猪排。那有口水也是一个，味道怎么样啊？你又做好了，一本正经的，打算吃第二块啊？搞笑死了，搞笑死了！再来一块，小佳佳再来一块。美味的炸猪排是吧？每天下午就是固定的午睡时间。早死了，那两个笨蛋呼噜那么响，让我怎么睡觉？睡着睡着，六甲就跳上沙发了，妈宝男又开始发嗲，睡觉要你抱着他。我上个洗手间，他们就跟着过来，睡得迷迷糊糊的，压根都没有醒，然后直接在洗手间睡着了。今天买了酸奶和南瓜，给他们做一个酸奶南瓜冻。明天我才割过生意了，明天可以不用吃狗粮吗？你们猜明天母老虎会怎么给我庆祝？